大年初三抓蜥蜴，割枪。割这么多我还。夹到它了没？我感觉 Rocky 快碰了，哇，动了是吧？哦，在。它动了。那你就从我摄像头去看。啊，可以。就这样吧，你就挡住了嘛，对吧？就它就算跑，它也能跑到袋子里嘛。就这个意思。我靠，这妈的！哎，吃火锅就是这样。你要不要给你一个叉呀？我觉得可以先把它弄过来，先碰一下它，它只能往这边走。我有没有更长一点的杆？没有。还活着哈，活着挺好。哦，过来了，往我们这边走了，再碰一下它后面。它人呢？在这儿看到了吗？在你下面。哦，过来了。现在其实离你很近，就在你下面。现在就在我们洞口下。看到了吗？小蜥蜴，好夹出来哈。加油！我有点想走了。我也有点怕。手抖啊！哦，夹住了，稳住。稳住，放袋子里。没稳住。哎呀，没稳住啊！我靠，这好子就进去了。在左边，在底下，你看到吗？哦，这个位置没刚才那个。对，这个位置没。哦，你压住了，然后他又跑了，哎，又回去了。不在吗？不在里面。不在吗？哎，这个放哪里？没出来吧？出来了呀。走啊，大哥！大哥他不走，走你！为什么不想离开呢？哦，这样出来。啊，你看这。哎呀，你这东西！活着吗？活着。去那边，往那儿走，别被车压死。去。好了，走了。不不管了，拜拜。哎呀，不要再回来了。